邻居他们拉沙子，准备把他们的院子打地平了。然后我们也准备叫他帮我们拉沙子，还有拉砖，看看他能不能拉上来。2大车沙子，他们一个小小的院子需要用2大车的沙子来填平。砖在你跑不了。来把砖。这个嘛，拿水泥砖。啊。从哪来的？得掉。你们这都哪个地方吧？水泥砖不能干的，拆的开始倒。拆的开始倒哟。你哪来容易烂哈？哦，拆的去倒不能干，不能糊弄。行吧。我说拉砖了，给我们拉起来。这个你后头去转。这个是也可以是转的吗？还是开大车？马200转。200再开。他是按后头开一个。要是拿水泥砖，你是拿水泥砖拿别人？水泥砖了。是去放在这种大堆了。是啊，而且大车。250块。这种250，在哪上面？要转干有的。转干哈，这里不行哈。这里不是不行，这里砖它拆到某个事情随便狂就烂了。他过来去那个。原本呢，打算叫师傅给我们拉一些砖来，然后我们问了一下，他一车可以拉250个，多少钱呢？他没有说，但是这2天他说那个砖才弄好，随便磕碰一下就坏了，要等半个月或者是10几天过后呢，那个砖拉来就刚好可以用了。这个是小车，也可以一点一点的拉。我们拉砖来的主要目的呢，就是想第一，把这个地方给围起来，就是把这里给它围起来。因为我们不围起来的话，上面一下雨了，这些石头就会往下面掉。刚好我们从那个门楼那个地方一直围过来的话，围到这里，刚好就给它形成了一个小型的花坛。然后这里的砖也不会，石头啊那些碎石都不会掉下来了。第二个地方呢，就是这个地方，就是这里，我们准备用那个水泥砖用来砌。大家看这个水泥砖的话，砌的话，它就你看，就一个砖的高度，就差不多了。这个接沿是不是？如果我们用那个火砖来砌的话，它需要4个砖，差不多4个砖的高度才能达到1个水泥砖的高度。而且水泥砖的话就比较方便，就这样下来的话，可能20-30个就够了。但是那个火砖就不一样了，但是最近他说那个砖，他也没空去拉，而且砖也不好，也不是不好，就是没有完全干，不好用。然后呢，这里我们看看那边还剩多少那个空心砖，还剩多少那个火砖，就把火砖先把这里给切出来，这个就不会垮了。而且大家说我们这个是地基，不能给它挖掉，我们就给它铲了一点泥下来，从那边铲出来的，没有挖掉地基啊。这些石头都是在这里的嘛，而且这个房子的地基它是在这里，我们也没有动它，因为经过大家的提醒了之后，我们也不会太大动作去做它，我们就给它弄到这里就可以了。然后外面的话，就看他什么时候有空给我们拉砖来。拉砖来的话，我们在外面也是打算用那个砖给它砌起来。你看这个，差不多就是2块砖的高度。这边都要给它修好。你看这里都是用石头给垫高的。一般的话，这个看起来就是2块砖的高度，给它砌起来。这样。给它砌起来的话，这个也要好看一点，它就不会像我们这样看着高低不平的了。然后呢，它也可以拉粗沙，也可以拉砖，这些我们都可以叫他给我们拉来，一般都是300块钱一车。这样的话，以后我们拉材料就比较方便了。大家都说隔壁邻居他们的那个宝坎几天就砌起来了，我们可以请他们来帮我们砌这个宝坎。然后他们刚刚在这里看了一下，就在这里讨论了一下，我们这一块比他们那个要大很多，他们那个就可能只有我们这个一半，高度的话也没有这么高。我们这个又高呢又宽，它这个是直接一个弧形的，比他们那里大2倍。而且我们这里他们还是不建议用石头给它砌起来，最简单直接的方式就是打桩。
直接打桩打起来了之后，在上面浇灌水泥那个，然后我们问他这个大概需要多少钱，他说最少的情况下都需要4万块钱。我记得上次好像，在这里说的是2万块钱，然后现在就直接上升到了4万块钱。4万块钱，大家觉得把这个保坎给它砌起来值不值当？我觉得要那么多钱吗？需要把这个保坎给修起来？可能最贵的是人工，为什么？因为人工需要把那些泥给它运上来，运上来了之后呢，还要输送材料。对，运材料也是一个问题。这些都是很麻烦的事。然后我问他们呢，他们都没有时间，他们只是给我们估算了一个价格。就是说最少是需要4万块钱的，材料、人工加在一起，全部的钱是需要4万块钱。我们这个保坎呢，真的是一个很棘手的问题。即使叫人家来做，他看到这里这个工程量，都觉得不想做，除非你给超出4万预算的价格才可以。所以这个保坎也不是你请不请人来做的问题，主要是人家根本不愿意来，是吧？对，他们的这个好像据说是花了5天时间就给它砌起来了。这个保坎拉了4、5车的石头还不够，然后去那边捡的一些风化石来填在这里的，填方的。然后今天把这些全部填起来，他们的膜都关好了。现在就待明天早上直接浇筑了，好快呀！我的天！但是看着他们这个确实没有我们那个严重。对，因为它这个只塌下去了一半，是不是？他们这个院子还是挺宽的，是不是？对呀。你看这么宽，他们还觉得不够宽呢。这里是位置有限嘛。对，能做起来我都觉得非常好了。他们这个跟我们那个情况不一样。刚才这个叔叔也在说，他说以前他们这个基础呢，只是垮掉了一部分，人家的底部是很殷实的。所以你看我们那个基础，那下面全是泥层，对不对？对。如果我们要挖那个桩的话，还直接往下打到那种比较硬的那种地层才可以往上架膜。最底部的那个地方。对。所以我们叫叔叔他都不愿意。因为他这个人家就直接在原有的基础上直接修复就可以了。再看这里，他们在下面。他们这个差不多2米多，是不是？对，2米多的样子。你看我有1.6米，这样上去就在这里，这么一点点。我们那个直接是5米多了，而且如果要挖到底的话，就是10几米的高度。大家说这个太高了。他们这个砌得非常的好，看，用石头砌的，这个基础就非常的殷实了。但是他们这个我感觉有一个问题啊。什么啊？他没有接那个排水管下来，就是插在泥巴里面直接往外渗漏的那种管子。刚刚我过来看，他们说外面还要打桩起来的。还要打桩？对，要挑出来是吧？他们这个外面是特意预留出来的。原来如此。你看到没有？他们外面留了这么宽。这就是以后他们要打桩起来，这样就是把里面延伸出来，就院子就更宽了。刚刚我过来，他们特意像这样说的。我说为什么不切在外面来，切宽一点？他们就说这些石头可能不够，然后是自己做的话就太累了，只是后期这里预留出来，想来做的话就给它打起来。一半砌保坎，一半打桩，这样就很稳固了。他们这里面还混合了那个风化石。对，这边这一半都是风化石。还是特别厉害的。